好来，乡亲啊，继续来看这个国民党本地是拍算要派立法院的前议长王金平来做团长，参加第12届海峡论坛。但是中国中央电视台的主持人李鸿说讲，王金平是来求和的，引发着反弹。国民党的党主席江启臣要求对方都要道歉，虽然尾啊。主持人有解喙，讲求和是寻求和平的意思，但是国民党感觉讲安尼讲也无算是道歉。昨王金平已经甲江启臣、甲因党的秘书长李乾龙来密谈，王金平到底要去参加无？国民党的中央党部应暗会做决定。希望缓和两岸紧张的情势。本来国民党派立法院前院长王金平带团到中国厦门参加19日举行的海峡论坛，因过因为中国央视主持人李鸿讲王金平来是向中国求和，出现变数。最近呢，台海两岸将发生一件大事儿。国民党要求央视会实的李鸿后来讲求和是寻求和平意思，国民党认为安尼无算会实的。党主席江启臣、党的秘书长李乾龙顶高站，昨下晡已经甲王金平会商过，应暗进前应该决定讲敢要参加海峡论坛。针对这个论坛，民进党立委王定宇有伊的看法。海峡论坛是一个纯粹统战，让台湾成为中国下属一省的一个统战的活动。第二个，仅仅要求央视道歉，那就是没有看懂中共的体制。央视要做任何新闻、下任何标头，事实上都要经过中共上层中央的同意。充满着统战色彩海峡论坛，讲是要和海峡和平交流。即马引起争议了，王金平到底是去还是唔去，拢真伤脑筋，就看国民党安怎决定。